神池。华天诀，你还有脸来？他就是那个因为一件小事就血洗宗门的华天诀，上门这是什么祸害都肯受。一下子派出4位剑圣，煞盟这次大手笔啊！怕什么？他们才4位，我们这儿除了楚言，足足有7位剑圣呢。更何况有天下第一的无间老人在，不管煞盟此来目的为何，都只有自投罗网一个下场。宗主，您是不是早就料到煞盟会来闹事？玉秋，这会是一场令人难忘的婚礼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胡说，一会儿对上厉血河，有没有信心？无双不会让师尊失望。各位，今日是我吕阳的大喜之日，你们不请自来，所谓何事？当然是来送大礼啊！以上门的身份，不可能不清楚今天到场的剑圣人数。他们公然来挑事，难不成有什么必胜的筹码？亦或者有内鬼接应？吕阳，咱们算是老对手了，不如我用他们的血好好为你庆贺一番，如何？区区4位剑圣，就想将我们这么多剑圣一网打尽，你也太自以为是了。哼！面对上门挑衅，无间老人不仅不动于衷，甚至还有一丝愉悦。是我的错觉？不对，一直以来，从来没人见过真正的血剑老人是什么样。无论是灭剑家，还是大战退走，都是无间老人一人之言。难道？厉血河，你若是为了上次落败之事记恨在心，完全可以跟我私下解决，没必要在这败坏大家的兴致。不如这样，我们可以当着众人的面再比一场争个高低。当然，如果你没这个胆量，也可以不接。公子，您之前答应过我。哼，一场没意思，要比就比3场，而且第1场必须由吕神通来。可以。父亲，他们来的蹊跷，我们当中可能有内鬼，而且那个人实力很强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我也有这种想法，不过咱们没有证据，不能妄动，先拖延时间，再静观其变。哼！吕神通，这么多年了，你我的恩怨也该了结了。吕神师，你为了个人私欲背叛家族，简直无药可救。今天我必会为司明，为那些枉死之人报仇雪恨。哼，要不是偶得奇遇，凭你的资质根本突破不了剑圣。你放心，用不了多久，我就会取你口命，向吕家的列祖列宗证明，只有我吕神池才是最佳的传承者。够了，你已经投靠煞盟，没资格再做吕家子孙。天桥老狗，等我杀了吕神通，再灭了吕家，定会好好回敬当初的决定。吕神通，这一战，你我都不得借助神剑，仅凭自身实力决生死，你敢吗？哼，有何不敢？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如果你敢中途动用神剑天虹，我就立刻将血煞借予吕神池。不用神剑，我照样能杀你！哈哈哈哈！愚蠢！我通过血炼之法，已经提升到剑道境中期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血河剑法！都被人练成血奴了，还洋洋得意，蠢的是你自己！圣虎剑法！加油！加油！
你也是剑道境中期，怎么可能？我杀身！可恶！哪里逃？公子救我！哇，厉害！加油！啊！公子救我，我撑不住了。既约定是公平比斗，就没有相帮的道理。谁若插手，先问过我手中的天虹神剑。哼，罢了，一个废物，的确没有出手的必要。吕神池，背叛吕家，残害同族，罪无可赦。哼！第一战，赢了。吕家主好样的！沙蒙贼子胆敢来犯，必须杀得他们有来无回。杨介公子，今天你可是新郎官，这些打打杀杀的事情就交给我来做吧。李雪河，这一场我来，同样不用神剑就能败你。既然你这么急着找死，我就成全你。李雪河，这么多年了，每次交手你都是我的手下败将，一次又一次的逃跑。今日我师尊也在场，看你还能往哪儿逃？本公子为何要逃？剑无双，你存在的意义就是喂养本公子的剑道。明年的今天定是你的忌日。为剑养道，这话什么意思？如果无剑老人真的有问题，那剑无双……神剑公子，此阵务必小心。李雪河很有可能有克制你的办法，若察觉不妙，尽快脱身回来。成败无所谓，保命要紧。多说无益，出手吧！哎！啊！血魔杀身！你以为这样就能挡住我吗？光明圣剑！你的确长进不少，可惜就凭这点能耐，行不了我。受死吧！神剑公子，速速回来！此战我们认输。不可能输！神剑公子的功法怎会如此诡异？剑无双，你果然使出了这招。真是自寻死路！听不懂你说什么？哼！
蠢货，你的血坤功和我的血心印加起来就是吞天血魔功。只要你运转血坤功，我便可凭血心印镇制，借你的血气修成血神之心。师尊，你不好！宗主，该打的人是厉血河，你快救救无双，他可是你从小带大的亲传。为什么？我才是师尊的亲传弟子，而你不过是师尊豢养的一头猪，只会成就我的剑道。哼，这里没你的事了，赶紧带他回去，修成血神之心，将来剑神之位就是你的。是。君神望，你果然有问题。重要吗？今天你们注定都要成为我的养料，助我成神。2个剑道境后期的剑圣，一个中期剑圣，2个后期剑圣，再加上2个巅峰剑圣，这还怎么打？啊！没想到无剑老人就是血剑老人，咱们有战力的剑圣只剩4个，根本没胜算啊！我来。君神望，枉我一直尊你敬你，视你为正道领袖，没想到你竟是煞盟盟主。你灭剑家，又收剑无双为弟子，现在更亲手将他毁在厉血河手中，究竟有何目的？君神望，回答我！雨天桥，我记得当年你和剑无心交情不错。你还好意思提他？当初你和他都是上任剑宗宗主的亲传弟子，他因为比你年长，早一步突破剑圣，得到宁光的认可。那时候宗主就有意传位于他，可他觉得你资质更好，便主动让位于你。这些你都忘了吗？我从没想过你居然会丧心病狂到恩将仇报，不但杀了他，还灭了整个剑家。笑话，我又没杀他，怎么能算恩将仇报呢？怎么可能？他现在在哪儿？剑无心，天桥兄，好久不见。无心，君神望灭了你全家，你居然还帮他做事！盟主是为了给剑家培养剑神，我对盟主自然是感激不尽，马首是瞻。此人的反应也太异于常人。方净祖曾说过，血煞老祖擅长炼制血奴，哪怕杀了对方全家，血奴都会忠心耿耿。不过炼制血奴极度耗神，血煞老祖仅有5个，就逼得方年两家退回了边界。之前吕神池的修为被强行提升，眼中便有这样的血色印记。可如果此方法这么好用，为何不用在身为后期剑圣的白玉秋身上？难道那2个人比白玉秋更有价值？亦或者他们身上有神剑？剑家上下有3万余人，一夜之间全部被屠，这是为剑家好？你是疯了还是傻了？你若还有半分人性，就该和我们一起诛杀君神望，除掉煞盟，为天下除害。你懂什么？剑神之道何其艰难，盟主在为我剑家培养剑神，是我们的大恩人。你们胆敢与盟主为敌，才是天下大害，都罪该万死。为你们剑家培养剑神，
也就是说，厉血河也是剑家人。不错，他的真名是剑无极。什么？厉血河竟然是剑家那2名天生剑体之一的剑无极？那他岂不是剑无双的亲弟弟？让兄弟相残，这也太歹毒了吧！只要剑无极成就剑神之位，就能轻而易举重建剑家，一切付出都是值得的。隐藏这么久，布局这么深，竟然只是为了给他人做嫁衣，可能吗？依我看，他做这一切的目的只会为了自己，而你们不过都是他的棋子罢了。不错，他如果真是大善人，就应该光明正大相助，何必偷偷摸摸搞这么多事？不可能，盟主是为了剑家好，是为了无极好，一定是。够了！要不是看在你们都是将死之人的份上，我根本懒得废话。既然你们现在已经知道真相，就可以明明白白去死了。等等，我们之前说好了比斗3场，就必须完成约定。你怕不是傻了吧？当下这种局面还有继续比斗的必要吗？当然有，如果你们赢了，我会将神剑桃神双手奉上，你们大可省去不少麻烦。杨二，不可！哎，将这么大的筹码抛出来，难道他有必胜的把握？有些人啊，就是爱垂死挣扎。也罢，我今天心情好，姑且陪你玩玩。不过，我们这边将会由3人出战，你若敢应，比斗继续；若不敢，我应，但对手我自己选。有胆识！如果给予你足够时间成长，剑神之位恐怕非你莫属。可惜你我同处一室，剑神之位注定没你的份。你太自信了，我经历的风雨远比你知道的多，轻敌只会让你自食其果。哼，少在这儿故弄玄虚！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子也敢在我面前谈经历？哼！若是不敌，尽管走，不必管任何人，不必犹豫。只有保住性命，才能拯救更多人。吕阳，以前你总能逢凶化吉，那是运气好。今天可不一样，没人救得了你。我选他。还有，说我没猜错的话，这2位应该是中域剑宗的剑圣吧？一位是身怀神剑雷迹的战无痕，一位是身怀神剑逐风的叶剑一。不可能！我剑宗剑圣怎么可能都是煞盟之人？你倒是聪明，可惜了。战无痕、叶剑一，真的是你们？什么呀？剑宗的剑圣居然是煞盟之人，这一白一黑，骗的人好深呐！这也太离谱了！好好的正派英杰不做，为什么要去煞盟啊？不管是剑无心，还是战无痕和叶剑一，他们眼中都有血奴印记。你通过特殊手段封印他们的自我意识，一面是控制他们的神魂，一面又让他们看着与常人无异。放屁！盟主带我们共登神道，我们是真心听从盟主号令。不错，我对盟主的忠心，天地为证，日月可见，岂容你小子挑拨离间？唉，你们已经完全丧失本性，成为君神王的奴隶，可悲可叹呢。关于血煞老祖的手段，当今世上鲜少有人知道，你怎会如此了解？哼，这有什么？连古之剑神我都亲眼见过，还跟他谈过话，知道这些过往并不稀奇。如果你想用这种伎俩拖延时间，就太天真了。赶紧开始你们的生死决斗！拜他，我一人足矣。李阳，盟主让你活，你就能活；盟主让你死，你就得死。
金光不灭。有意思。你的剑道造诣的确惊人，金光不灭剑体也修炼到大成境界，值得我全力出手。血魔煞身！天地乾坤！血光剑马！结束。啊！怎么可能？难道他真的有奇遇？你刚才所用剑术，并非金红和冰皇的传承，甚至比他们更强大。看来你定是得到了什么机遇，又凭借他们自创了神级剑道功法，才能够成长得如此之快。不愧是无剑老人，眼力果然毒辣。你说的没错。你能在成为剑圣的数年内自创出神级剑道传承，实力悟性远超其他公子天骄，若无意外，当时的剑神非你莫属。但只要有我在的一天，你就没这个机会。无痕、剑一，你们去试试神级剑术的威力，顺便恭送杨戬公子一程。是，盟主。果然是神剑雷击和神剑如风。既然动用神剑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风级剑法。惊雷巨灭！豪神再厉害，也无法抵御2柄神剑夹击，到时候只能乖乖臣服。哎！好强的剑气！死来！天地乾坤！此子绝不能留。可恶！天地乾坤！惊雷巨灭！真没想到，短短数年，杨戬公子竟强大到这种地步。是啊，看来只要有他在，煞盟这些贼子都只能含恨而终了。杨二小心！以我们目前的实力，上去只会成为累赘，先静观其变吧。在有神剑护体的情况下，你都能将他们打成重伤，可见你自创的功法剑术很不一般，实力远远超过了剑圣层次。
你稳坐第一强者之位已有500余年，想必实力也早已超过了剑圣层次，所以你也自创了剑神武道传承。吕阳，你果然聪明。我若没有自创剑神武道传承，单凭其他任何一种剑神传承，都不是你的对手。哼，你既然已铸剑神之基，又何必走血煞老祖的邪道来祸害天下？只要能成为剑神，飞升天界，哪管什么正道邪道？你年纪尚轻，无法体会到迟暮之感。我已年过800，即便已铸剑神之基，也突破无望。唯有借助吞天血魔宫的血腥问神秘法，修成血神之心，那天下武者之血才能助我成神，获得永生。那你为何要灭剑家满门？又为何欺骗剑无双和剑无极？修炼血腥问神秘法，本就需要2个血脉同源的剑圣作为炉鼎辅助修行，其中一人修炼血坤功，炼成血囊，成为血元；另一人则修炼血腥印法，吸收血元，修成剑神。要怪就怪数百年以来，只有他们剑家出现了符合条件的2个天生剑体。即便如此，你大可偷偷潜入剑家带走他们，在暗中培养，也是一样的效果。何必残害整个剑家数万条人命？炼制血奴需要耗费大量精血，我肯选择他们，是他们的荣幸。而修炼血腥问神秘法，最基本的要素就是修炼者心中必须积蓄足够的怨念之气，只有这样，才能成就无上辅药，助本座修成血神之心，迈入剑神境。另外，再加上足量的武者之血，就能彻底成为剑神，留名百世。所以，你们今天一个都跑不了，简直人神共愤。只要能成为剑神，其他都不重要。吕阳，接剑！古籍上说，谁能收集10柄神剑，就能解开隐藏在大陆已久的大秘密。如今10大神剑全部现世，这就预示着本座将会是解开秘密的第1人。哼，你太自信了，我不会让你如愿。收集10把神剑，那岂不是？如果杨剑公子落败，别说你我身上的星炎巨月神剑，恐怕小命都要交代在这里。本座自创的剑神传承，名曰血光风雷诀，以血之剑道为主，融合了光之剑道、风之剑道和雷之剑道。吕阳，你所创传承名叫什么？龙虎剑一诀，以龙虎化天地，天地乾坤，蕴含水之剑道、金之剑道、木之剑道和暗之剑道，我称它为乾坤剑道。好一个乾坤剑道，包容万物，潜力之大，更胜本座的血光风雷诀。只可惜你的剑道还不完整，远非本座对手。我很好奇一个问题，说，你想让剑无双兄弟辅助修行，大可悄悄将他们炼化，为何要集结煞盟来生事？他们2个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，根本无需担心。至于来这里，自然是为了夺取武者之血。还有就是，你不觉得如此盛大的婚礼很适合来一场嗜血盛宴吗？特别是看到你们得知真相时愚蠢至极的表情，简直太有意思了。就为了这个？那是自然，在本座看来，你们和死人没有区别。君神忘我，你太狂妄了！只要有我在，
你今天注定失败。吕阳，你的表现的确很让本座意外，可惜你刚才消耗过大，根本无法维持巅峰状态，剩下的只有死路一条。血光风雷诀，妖狐接应。传说到达剑神境，可随意撕裂虚空。吕阳和君神望的实力虽然还达不到剑神层次，但他们展现出的战力已经很接近剑神层次了。剑来！哎！杨哥，拿着2厘神剑。楚爷，华虫，帮我挡住他2厘神剑。哎，嘿，呀，同样是剑圣，我绝不能在这时候拖后腿。雕虫小技。听说神剑暗灵能修复神魂，看来果然没错。哈哈哈哈！九柄神剑齐聚于此，送上门的好东西，岂有不收的道理？等本座拿下你们，再去北域洛家取了水寒神剑。小子，本座玩够了，你该死了！血光风雷斩，好机会！呀！天煞诸神！这种剑势怎么会？呀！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这哪里逃？杨剑公子，化天诀请留给我。化天诀，我代表东域画家清理门祸。风雷剑断。跑！盟主，救我！杨剑公子，东域画家向你致谢。举手之劳，不必客气。我们赢了，真是太好了！多亏杨剑公子剑术盖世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啊！就是，君神望这个道貌岸然的家伙，根本不配为天下第一强者的称号。从今往后，杨剑公子才是天下第一强者。杨剑公子实力之强，震古烁今，今天凭一己之力救了所有人，是我们的大恩人。杨哥，你的伤不打紧，休息1、2日就好了。沈寒，今天委屈你了。
本该是高兴的日子，结果却搞得一团糟。要不换个节日，咱们再成一次亲？哪有成亲成2次的？今天过程虽然凶险了一点，但结局很好啊。我不认为是一团糟，反觉得是一个好兆头。你能这么想，再好不过。君神王此次偷鸡不成蚀把米，自己受了重伤不说，煞盟还折损了几位剑圣，还真是给我们送了份大礼。可惜老祖远在北域，没有看到如此振奋人心的一幕。他要是在，定然很高兴啊。未必，宏远老祖一直很敬佩君神王，要是亲眼见证真相，恐怕心情很复杂。君神王还活着，大家的危机还没有解除，现在的他就如惊弓之鸟，估计很难寻觅他的踪迹。志涵，趁他未现身前，咱们必须练好上次说的合击剑术，增加胜算。明白，我会尽快突破剑圣。也不用那么着急，我先送你回房，完成婚礼。杨建公子，白某昔日对你多有偏见，甚至一度怀疑你是煞盟培养的天骄，而对无间老人的话却是，总之是在下有眼无珠，现自罚一杯，向公子致歉。白副宗主客气了，剑宗遭此大劫，以后还得靠您主持大局。我相信剑宗内绝大多数武者都是好人，剑无心他们也只是失去了自我，被君神王控制，身不由己罢了。我敢断言，他们的本心肯定还在剑宗这边。公子说的在理，婚宴过后，我想带他们3人回去剑宗安葬，不知……当然可以，多谢。杨建公子，若非你逆转乾坤，我们恐怕都难逃君神王毒手。我华重敬你一杯。杨建公子，我也敬你。君神王受伤不轻，肯定会去利用剑无双和剑无极恢复伤势，冲击剑神境。可惜了这2个剑家遗孤，8成是凶多吉少了。只是接下来该如何对付君神王？君神王若想躲藏，应该会去地域广阔的血域蛮荒。就算他能半入剑神境，也缺乏足够的武者之血再进一步。到时候定会主动现身。他一旦现身，各大势力必会有所察觉。只要及时互通消息，我必会第一时间赶到，将其斩杀。可是以君神王的实力，一般实力根本无法周旋太久。倘若杨建公子距离较远，无法及时支援，那岂不是很危险？那诸位觉得，君神王再次出现，会优先袭击哪个势力？我剑宗3柄神剑皆已落入君神王之手，而且他对剑宗的底蕴一清二楚。若想收集武者之血，从剑宗入手的确能便利许多。白副宗主，要不你别回去了，再传讯回去，让他们集体到别处避难。我剑宗有上百武王、上千宗师，还有数以万计的普通弟子，我不能弃他们不顾。至于大范围迁移避难不现实，不过我已经做好与剑宗共进退的最坏打算。如果我是君神王，的确会将剑宗视为第一目标。不如这样，我去剑宗守株待兔，一定能等到他。君神王要疗伤，短时间内不会现身，我也需要时间研习武学，增进实力。白副宗主，你可以先回剑宗，召集宗内武者做好防备。好，剑宗和整个剑域大陆的安危，就拜托杨建公子了。责无旁贷。杨建公子，关于收集10大神剑，10大神剑关乎着剑域大陆的上古之秘，一直以来他们从未同时出现，如今全部现世。不单是君神王，我也很想探索这个秘密。你不必担心，我不会强夺星炎神剑。你们楚家还需要他防备君神王，等我除掉他这个大祸患，自然会去楚家跟你们做个公平交易，借神剑一用，画价也一样。多谢杨建公子大义。吕家又有人突破剑圣了。吕家天骄不都在这里吗？快出去看看，到底是谁？父亲，看来吕天已经突破剑圣，可谓是双喜临门。我想就不必再关着他了吧。杨儿，你是个大度的人，
但愿天儿能改过自新，从此兄弟二人和睦相处。父亲放心，只要他不惹我，我自不会与他计较。恭喜吕家主，父子3人皆为剑圣，其中一人更是天下第一，这可是剑域大陆历史上从未有过的盛世。吕家主这当真好福气。终于突破剑圣了！这家伙成亲了。吕阳，可敢与我再战一场？让父亲好好瞧瞧，谁才是他最优秀的儿子？我天剑公子年仅35岁就成为剑圣强者，父亲，他吕阳可能与我相比。哎，这小子，我看还得再关上个10年才行。他不清楚状况，又刚刚突破，膨胀些很正常。只要让他认清现实，自然会收敛。剑道境后期，怎么可能？